空拍镜头，彩色花海像在地面上铺上一条美丽的长地毯，有红有黄，还有紫色，美丽花朵在微风中摇曳摆动。彰化田尾鼠尾草花园，百花簇拥，像在浪漫仙境。但还是有游客拍照时忍不住拉下口罩。 疫情升温，不论是户外还是室内，拍照都得挂上口罩。业者不讳言，春节期间入园人数恐怕雪崩式暴跌。疫情自然会不会担心？当然担心，我们想不然想说已经缓和了，结果现在又遇到这样。冬天花季寻花去，彰化埔鹽还有一整片彩色波斯菊花海，粉红色、白色花朵交错，阳光照射之下更显得耀眼。不同于其他花海万紫千红，台中乌日雪田里纯。 白荞麦花像是绿叶覆盖点点白雪，如同韩剧中浪漫场景。 有网友整理出北中南冬季七大 IG 打卡花海，充满仙气。尽管美景当前，口罩不能离身，但浪漫场景也让人暂时忘记疫情压力。谢中部综合报道。